众所周知，女人的一生卵子的数量是有限的，且每个月经周期最终有一到两个卵泡可以发育成熟而排出。那么如果每个月大姨妈都会提前来，这样是不是就会老得更快？下面咱们就做一探讨。一、关于月经周期，女性月经周期以月经来潮第一天为周期的开始，到下次月经来为止，周期的长短因人而异，约为21到36天不等，平均约为28天。一般来讲，正常月经周期为28到35天，提前或推后7到10天是为正常范围，只要能保持一定的规律性，就不能认为是月经不调。女性原始卵泡的多少是与生俱来的，但是这些原始卵泡并不都能发育为成熟卵泡。研究发现，每个女性大概有400到500个最后能发育为成熟卵泡并排出的卵泡，每个月经周期排出一两个成熟卵子，经历了400到500个周期，卵泡被耗竭就进入了绝经期。二、简单的说，女人变老与大姨妈提前相关，但不是唯一，或者说女人变老的根本原因不是姨妈提前，原因众多复杂，对于大姨妈的一些问题不可掉以轻心，诸如一、生理周期不规律，正常女性循环周期是28到35天，而大姨妈周期时间不固定，意味着细胞再生的周期出现了问题，再生后期较长的话，容易导致肌肤暗沉，加速衰老，较短则容易导致气虚体弱，同样也容易导致衰老。二、生理期时间较短，一般来说，正常女性每月的生理期时间为3到7天，具体时间长短不一，但是如果生理期时间较短，仅仅为3天以下的话，就要注意是否内分泌出现问题。较短的生理期很容易导致体内循环速度放缓，长此以往易出现衰老症状。三、生理期量不正常，生理期量少大多数是内分泌失调导致的，内分泌系统主管身体的循环、细胞再生等问题，很容易导致肌肤粗糙、衰老加速等问题。四、大姨妈提前，这个信息说明你已经开始气虚、内分泌失调了，你的免疫力已经开始下降，稍不注意就会慢慢变成大姨妈脱后，然后慢慢发展成血虚，并且由于月经不调会影响到正常的排卵，那么月经提前当然也会影响到怀孕。三、月经提前的原因。一、情绪波动，大喜大悲，生活、工作压力大，都会对女性内分泌产生影响，从而导致月经提前。二、环境变化，搬家、工作调动等外界环境的变化会使有些女性月经周期发生紊乱。三、身体病变，妇科炎症、甲状腺疾病、脑瘤等疾病会打乱女性月经周期，引发月经提前现象。四、节育环的影响，有些妇女佩戴节育环后会发生月经提前现象。五、药物影响，有些药物服用后会导致女性内分泌紊乱，如一些避孕药、放化疗药物、治疗精神疾病药物等，停止服用后月经一般会逐渐恢复正常。六、中医认为，气虚者脾弱，血热者血流过快，都会导致月经提前。综上所述，如果大姨妈经常提前，应及时到医院就诊，明确病因，早做治疗为好。